用 CPU 风扇和几个管子以及塑料盒子，就能做一台给力的空调。你觉得这个事情靠谱吗？关键是房间里的温度真能降下来。虽然构造简单，制作也不复杂，有手就行，但它的效率可不低，很牛。我们从头来制作这台小空调，在这里小编说明一下，这只是一个手工模型玩具，给手工爱好者用来玩的，制冷效果肯定不如真正的空调。希望评论区的各位大神别较真。首先找一个塑料盒子，盒子不要太小，因为要放 CPU 风扇和水管弯头，太小的话放不下。塑料盒子不管多厚都可以。找一个12伏的 CPU 风扇，12伏电源也很好找，电脑电源里有12伏的线，很多充电器也有12伏的。根据风扇的直径，在塑料盒子上裁一个同样大小的圆。然后把风扇装上去，用胶水粘牢，风扇边缘也用胶水密封好。当然，风扇的电线也要粘好，待会为了方便安装开关和电源。找4个弯头，不管是塑料的还是钢铁的都可以，当然钢铁效果最好。在塑料盖子的4个角分别打孔，把弯头装进去，周围最好用皮子密封好，这样弯头既能正常旋转，又不会漏气。找一个开关，把它安装到盖子侧面，旁边安装电源接口，把该接的电线接好。由于盒子里要放冰块和水，使得盒子里很湿润，所以要用胶水把接口密封好，避免锈蚀，这样使用寿命也会长些。就这样，一台简易的空调就做好了。插好电源试一下，没什么问题，风力很大。把提前冻好的冰块和冰水倒进去，打开开关，现在4个出风口吹出来的就都是凉风了，屋子里的温度一会儿就能降下来。在小编眼中，虽然这台空调很简易，但实用性却很强。在制冷方面，它确实比不上真正的空调给力，但在小房间使用已经足够了。别忘了，它可是用边角料自己 DIY 出来的，手工能做成这样已经很不错了。